他说他去赶海，你说嘛？这两个这就一直都想去海边赶海抓海鲜了嘛。海边那远，我长那大都没有去过，还赶海。我有办法，你过来。他们两个男孩子，他讲究他搞什么嘛？男孩子不是孩子不是嘛？男孩子不是人啊！这样，你先带弟弟回去做作业，等妈妈干完活带你们去赶海。真呀！真哎！走了姐，小姐。金爷，妈，这个算了。走走走，赶海去喽！我是那个火线，我愿意和我耶。姐姐，那边有没得？这样把大鱼做多，这样把大鱼。哇，还大！开心不？还是你有办法，不去海边都能玩到海边的感觉。你以为哪个都像你？头发短，见识也短。我来啦！金阳，金爷，今天开心不？开心开心，开心！妈妈，等我一会去一半红烧一半清蒸啊。没得问题。哦呀！先有碗饭来吃，他没有煮菜耶，没人我拿我外婆再来吃。这个拿了外婆在旁边一口吃，根本停不下来啊！到了小酒当中喊你要挂视频左下角，行。妈，能不能拿鸡蛋一起哟？是喽，拿到一起红烧哈，快去玩了。哟，今天吃大餐啊，准备来吃喽。大姐哈。爸爸，你看这么多海鲜，以后我们天天去好不好？还是不能天天去哦。骗你们呀！今天那边根本不是海边。奶奶说海北离日本特别远，山那边还是山，他都没有去过。等我长大了，一定带你去真正的海边，赶海看守。可以。你长大不把我闭关都不做了。还是我们要尽量懂得孝顺。带你们去哈。